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利用那个枢纽分析表哦。那枢纽分析表特别注意哦，会是在插入这边有一个叫枢纽分析表的一个功能。可是跟各位讲哦，如果你假设要用到枢纽分析表之前哦，请各位注意几件事。第一个的话呢，请你要确定你这个资料哦，它是不是所谓的资料的正规化？所谓的正规化就是说哈，栏位名称有没有？请你记得一定要放在第一列，而不要放在像这个是第三列，所以哦，可能要注意一下哦。如果你要做枢纽分析表的话，我是建议的哈，以这个资料其实来说是不及格的。怎么说呢？上面有两列哦，不需要存在的资料会影响，所以呢，理论上哈，要先把这两列给删掉，否则的话呢，会造成错误。好，所以怎么办呢？要不然，请各位哈把一二列删除。OK，那也就是说呢，删除之后让它长得比较像一个资料表，哎，像资料库、资料表的这种结构哦。所以把一二列删掉。OK，好，所以哦，如果将来你要做那个枢纽分析之前啊，最好大概结构啦就长这样，第一列就是栏位名称，好，然后底下就是它的资料，哎，这样应该就比较没问题啊。那其他的话，可能像什么跨栏置中，跨这个合并储存格那些都不要用，好、哦、啊，这样的话理论上做枢纽分析表就比较不容易失败啊、哦。那当然呢，因为我刚刚有提到哦，就是我要统计分析年次啦，所以我们先确定有年次这个栏位，那没有问题。好，那这样的话，我游标一样放在这个范围的其中一个储存格就可以了。再来的话，利用插入枢纽分析表，那它第一个会问你说，哎。你的范围是不是指的是虚线这个范围啊？你看一下有没有 A1 到 I 的101应该是没错了哦，按确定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第二步的话呢，他问你说，那请问一下你要统计什么呢？哦，我要统计的是年次它的数量哦，各哪些是最多的？所以我就把年次记得哦，最下面不是有个栏位啊，所以记得你看一下，它会出现像这样的画面。那请你在右边的地方会看到一个栏位，请你把年次拖拉到列的这个地方，然后再把年次再拖拉到值的地方，这样就 OK 了哦。其实蛮简单的。那所谓的年次拖拉过来哈，它就会帮我把所有的年次都列出来，然后再帮我把年次拖拉到年次拖拉到值的话，那它会帮我把里面的数字做加总。哎，你说加总，可是我不要加总啊。我是你帮我算几个，不是把里面的数字加总，所以怎么办呢？记得把年次拖到值的地方之后哦，在值的下方有一个箭头，把它点一下。这个箭头的地方，请你把它改一下，它不是加总，而是算数量。所以呢，点箭头之后呢，找到值的栏位设定，把它里面的一个选项叫加总，有没有？改成计数。计算里面的数量就可以，比如说58年次哈，不是58，应该是一个人，啊有没有？然后这个59应该也是一个人，60应该也是一个人，61可能两个人啦，哦不是加总啦，是要计算几个啦，OK，所以按确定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就变成他几个人了，有没有？记得哦，从这边哦，年次拖拉下来，箭头向下箭头点一下，值的栏位设定哦，记得。把它改成所谓的计数就 OK 了哈，记得哦，不是加总，是计数。OK，好。那统计完之后，你想说老师不对啊，我是希望哈把那个年次，那五年级生全部加在一起，六年级生全部加一起，七年级生加一起的话，那这个时候它没有它是各一个年一个一年哈就一个。资料，那我不要，我要把它全部集中在一起的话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会需要用到一个功能，叫做群组，哦，所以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你按下滑鼠右键，在哪边呢？在 A5 上方哦，按滑鼠右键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叫做组成群组，有没有？哦，组成群组按一下，这个时候的话，他问你说，那你开始要从哪个数字开始？结束到哪个结束？区间多少？因为我是希望50到59哦，所以呢，我开始应该是50好了，好，从50，然后
到五九嘛，哈，那七十到七九，所以最后的话到七九好了啊，它七七，我把它改成七九，五十到七九，那间距的话呢，就是十年为一个间距，所以五十到五九，然后六十到六九，七十到七九，所以间距值就十，那它就会帮我把五十到五九哦，十年哦，变成一个区间哦，所以按确定你会发现它把它群组在一起就对了，按确定 ，OK。那你会发现啊，这边出现就50到 59, 60到 69, 70到 79, 并且把它的数量哦就帮我全部加在一起了。诶，这样的话呢就是我要的结果。OK, 齁、哦。但是啊，请各位注意一下哦，刚刚如果你给的资料哦里面哦假如没有加 value 的话哦，那特别注意哦，这个群组就会失败哦，也就是说它不能给文字，一定要给数字哦。所以刚刚最后那个 value 公式哦，一定要加，因为之前好像有同学哦做练习的时候哦，他前面这边哦没有把它改 value 哦，然后做哎那就不行哦。OK, 所以这一点可能要特别特别小心哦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最后画图表。所以最后的话，如果我希望呢，把这个地方，因为目前看起来已经蛮清楚的，总共100个会员，哎，这个没有错。然后呢，哪个最多？看起来是57，是七年级57个，然后六年级大概41个啊，五年级就2个啦。其实看应该数字也蛮容易理解，可是有的时候啊，毕竟哦，看数字跟看图哦，好像还是看图比较直觉，所以我希望哦，把这个结果哦，帮我画成图表。哎，怎么画图表呢？其实在这个里面哦，你可以看到枢纽分析，哎，枢纽分析表分析这边有一个页面哦，点击这个页面之后呢，你就会看到有一个叫枢纽分析图了。也就是如果你假设你希望把报表有没有，把一个表格的资料哦，变成一个图像视觉化输出的话，那你就可以利用什么枢纽分析表来画图啦。但这个地方，如果你要呈现是数量，也许你画个直条图吧。如果你要比例的话，也许你把它画成一个圆形图吧，哈，派图之类的。那当然呢，这个请各位哈先试试看哦，把这个枢纽分析表先试着完成看看哦。所以我把重点再跟各位讲一下：一，游标放在这边哦，插入这个枢纽分析表哦。然后呢，范围选取之后没问题哦。记得把这个年次拖拉下来，这个把它拖拉到值哦。那记得这边把它改成原来加总改成计数哦。那并且呢，把这边按右键哦，把它做成什么群组，这样就 OK 了哈、哦。那待会我们再来看如何画那个比如直条图好了。OK, 试一下、哦、把这个先完成到这边好了哈、哦。